大家好，我是曹卫东。有网友向我提问说经常看到解放军在建设的过程中提到一个新型作战力量、新质作战能力这样两个名词，我就结合就是解放军的战略支援部队来解释一下这两个名词。比如说我们大家比较熟悉的陆军、海军、空军、火箭军，火箭军主要指的是导弹部队，过去叫第二炮兵，现在已经改成火箭军了。他们都是军种。那么我们新成立的就是这个战略支援部队，它不叫军战略支援军它不叫，它叫战略支援部队。但是实际上它相当于在解放军中一个新的军种，也就是中国人民解放军是由陆军、海军、空军、火箭军、战略支援部队这五大军种来组成的这样的一支部队。那为什么可以说成是一种新型的作战力量、新质的作战能力呢？因为大家知道即使是这样的军种，在世界上任何国家它也是有一个先后成立的顺序。比如说陆军成立的最早，拿着枪拿着炮，那么接着呢是海军，因为有军舰嘛，要在海上进行作战，然后才是飞机，因为你的科学技术没有发展到作战的平台能够在天上作战所以空军呢它是晚于陆军的。在二战的时候，德国开始搞了导弹，所以呢二战以后慢慢导弹才发展起来，所以有了火箭军。那我们当时为什么叫第二炮兵呢？为了保密，所以呢火箭军也就是导弹部队才成立了。它是根据科学发展、科技发展的这个能力。那在进入新世纪以后我们看到人工智能还有信息这种技术呢快速的发展，所以在就是战略支援部队里边它是新型的作战能力。你比如说电子对抗，还有就是像网络的部队这都是属于信息化、智能化，未来要打信息化的这种战争。因为过去嘛，二战主要是机械化的战争，坦克、大炮、飞机，那现在加入了就是卫星还有网络那在这样一种情况下呢你看它是不是一种新型的作战力量？大家可能有的时候会说，好像网络也看不见摸不着的但是我们想，没有网络，那在现在的战争中，你就可能变成聋子瞎子。聋子瞎子跟人家打仗，你能打赢吗？所以它是一种新型的作战力量包括我们大家现在看到的俄乌冲突中，如果就是乌克兰的亚速营，它没有利用星链这样一种通信设施，那它就变成聋子瞎子，它怎么和基辅进行这种沟通所以你看，在通信中或者是网络中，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再有一个，比如说美国的航空母舰上，它有一种专门的电子战飞机就是原来是徘徊者，后来改成了叫咆哮者就是这种飞机呢，它不是挂导弹或者炸弹，而是挂上电子吊舱。这个电子吊舱呢，它就是对你的雷达通信设施进行干扰，让你的雷达上面就是一片雪花，你看不清哪有飞机，哪有导弹来袭。所以呢，它是一种把你致盲的这样一种装备。还有就是它在发现你的通信联络的信号无线电频谱以后呢，进行干扰。就像我们手机在通讯中，或者在接收就是半导体收音机接收信号有强大的干扰的时候，你就听不清，甚至根本就听不到了。那在这样的情况下，战场上变成聋子瞎子，这个仗怎么打呀？所以你看现在我们的战略支援部队，它就有电子对抗部队，就是你在干扰我的时候，我要反干扰；你在让我变成聋子瞎子同时，我要继续保持耳聪目明，保持对战场态势的这种感知。作为在部队实施的运用过程中，过去我们都要派侦察兵到前沿去侦察敌人的位置，比如指挥所的位置雷达炮兵阵地的位置现在我们有了战略支援部队，那就可以通过新型的方式来侦察敌人的就是指挥所通信站那这样的话呢，我们的侦察兵就不要到一线去，因为你毕竟要翻山越岭或者要跑很长的距离把信息传输回来。但是我们通过战略支援部队的相关的分队，就可以保障
侦查过来的情报。再有我们现在自己也有了就是北斗导航这个系统啊，就是不依赖外国的，比如说欧洲的伽利略啊，或者是美国的 GPS 啊，就是给自己的这些车辆啊、船舶呀或者飞机呀定点定位。那我们也要保证自己的这个通信的安全，利用自己的这种手段来维护自己国家的这种安全的利益。当然在军事行动中也可以保障我们部队的这些位置啊，或者对其他的这些目标的敌我识别啊、判断等等，可以起到这样的作用。所以我们讲就是战略支援部队，首先呢是我们国家第5个军种，第二，它的这种作战能力完全是一种新型的作战能力，那么也是我们所讲的新质质量的质，新质的作战能力它主要体现在电子对抗、网络通信，还有其他的一些新型的这些保证信息化条件下作战的这种基础的共同的，因为战略支援部队它不是专门对着海军的，或者是专门对着空军的，而是对你陆海空火箭军4个军种全都可以提供相应的这种保障和支撑，实际上是一种军事资源的合并和一种高效的利用。关于这个话题呢，我们今天先聊到这儿，感谢大家观看本节目，我们下期节目再见。